你的马达是不是有异音？GoGo 这颗马达呢，其实呢本身它里面总共有5个轴承，分别是在我们的马达的轴心的里面的部分。这些的轴承啊，它的良率我觉得不是很好，尤其是这一颗小颗的这一颗轴承，大概在4、5万公里了。如果说你的马达高频音越来越大声，很多都是这一颗坏掉，甚至这一颗还会卡死。卡死了之后呢，你的盖子直接被磨损，磨损完之后，你的马达整颗可能基本上就要报废了。所以定期呢来检查你的马达，或是你更换里面的油封、水路这些轴承，让你的马达可以使用的年限更长。保养改车来光速。